有台湾最美丽欧巴桑封号的资深艺人陈美凤，虽已满62岁，但冻龄脸蛋和惹火低奶身材仍力压当今不少女星。近日有网友在 PTT 上发文表示，自己把陈美凤的照片传给外国朋友看，没想到对方竟表示我可以，让他不禁心想对方是不是生病了。然而不少网友看完都表示认同，大赞陈美凤保养得超好，看起来根本只有38岁。PTT 八卦版上昨天29日有网友发了篇，觉得62岁的陈美凤应该可以是不是生病了的文章，内容提到自己将陈美凤的照片传给外国友人，没想到对方竟觉得蛮不错的，让该网友不禁质疑朋友是不是病了。该篇 PO 文随后引发热烈讨论，不少网友都大赞陈美凤62岁来说保养得超好的，外国很多40岁的脸是我们美凤姐姐两倍老，看起来像38岁，她身材真的好，我绝对可以，真的漂亮，腿好直好美，本人是真的保养很好。但也有网友认为图修成这样都不知道他几岁了啊，他修图修很大啊，成熟的韵味，电视上脸很僵。事实上，陈美凤曾在脸书上分享自己年轻时的辣照，当年穿着火辣比基尼的她堪称是个性感尤物，对照如今的照片，无论脸蛋或身材都没有太大差异，甚至让人觉得越来越年轻。